有关于96年台海危机，想必是很多老一辈军迷都能记得的回忆。今天我们就来看看使用兵棋推演模拟软件复盘出的96年台海危机实际对抗结果到底是怎样的。Hello， 各位老铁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1995年，台当局领导人李登辉以私人名义成功访问美国，同时在国际上大肆鼓吹两国论，公然分立一个中国，其目的就是为了台独行动做准备。因此，中国大陆为维护中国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从1995年7月开始到1996年3月，连续举行大规模海空军事演习，为的就是震慑岛内的反动台独分裂势力，使其不敢轻举妄动，以回到正确的轨道上来。但是李登辉当局打算一条道走到黑，继续在岛内整军备战，并且公开叫嚣两国论，嚣张至极。当时在如此紧迫的情况下，据称大陆开始着手准备解决台湾问题，但是美国海军突然将2个航母战斗群派往了台湾海峡，干涉了大陆解放台湾的军事行动，最后导致台湾的回归大业功败垂成。这件事后，直到现在有不少人抱怨，美国此举就是武装干涉中国内政，为什么当时不使用武力的方式将美航母直接击沉呢？这样的话，台湾不是早都解放了吗？还用等到今天吗？要虎妞说，这个问题其实可以用专业的兵棋推演重现一下96年台海危机，看看26年前我们是否有能力歼灭2个美国海军航母战斗群。96年台海危机时，美国派遣的海空军兵力包括尼米兹号航空母舰战斗群、独立号航空母舰战斗群，舰载机共计164架，包括36架 F-14A 舰载战斗机、48架 FA-18C 舰载战斗机、20架 A6 攻击机、电子战飞机18架、反潜机30架和E-2预警机8架的庞大规模。此外还有护航的2艘巡洋舰、4艘驱逐舰和2艘护卫舰。值得注意的是，2艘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是具有区域防空能力的盾舰，美国航母战斗群潜艇数量未知，而解放军空军则拥有歼8、歼7、苏27 SK、轰6组成的核航空团，参加负责阻击美国航母的行动。海军编队则由一支水面舰艇战斗群，包括051驱逐舰6艘、053护卫舰12艘，还有其他数目不详的小型舰艇和潜艇组成。沿海地区也布满了红旗2空地导弹、海鹰2反舰导弹和对空探测雷达。战斗伊始，美国尼米兹号、独立号航母在台湾海峡地区建立一个横跨整个台湾海峡的战斗巡逻区，同时起飞战斗机负责空中巡逻，稍后起飞的E-2预警机则在台湾以东较为靠后的地区对大陆空中海上目标搜索探测，然后美航母开始执行电子干扰和反潜任务。随后预警机便侦测到了海面上的解放军海军舰队和空中巡逻的战斗机，10架 A6 攻击机迅速挂载20发鱼叉反舰导弹，在 F-14A 战机的掩护下向解放军海军部队发起攻击。解放军地面雷达站探测到来袭美军后，迅速引导航空团的歼8、歼7战斗机拦截美军部队，但是还没等到解放军的 PL8 空导弹将敌机纳入射程，美 F-14A 舰载战斗机却率先在90千米外对解放军空军战机饱和发射 AIM-54 不死鸟远程空导弹，执行拦截任务的歼8、歼7战斗机全军覆没。没了空中掩护，解放军海军舰队随即遭到射程100千米以上的鱼叉反舰导弹打击。而当时解放军海军装备的051驱逐舰和053H1护卫舰根本没有装备防空导弹，甚至连近防炮都没有。面对反舰导弹的打击，后果是可想而知的。这一轮打击，我海军舰队3艘051驱逐舰、1艘054H1护卫舰沉没。面对如此严重的损失，我海军舰队不得不且战且退。而在另一边，为
位于福建沿海的导弹阵地，侦测到水面目标后，迅速发射海鹰2反舰导弹，对美航母战斗群外围的巡洋舰进行打击。不过，在美海军舰载预警机的提前告警和盾舰的标准防空导弹拦截之下，全部未能命中目标。同时，美军也通过电子战飞机成功地侦测到了我军沿海多个雷达、对空导弹、反舰导弹阵地。航母上迅速起飞了携带反辐射导弹的 A6 攻击机，海面上的美军战斗舰艇同时也向多个暴露的导弹、雷达阵地发起战斧巡航导弹的远程打击。经过美国海空兵力打击后，我军沿海预警防空体系被摧毁殆尽，基本上失去了防空的职能。因此，轮流战备值班的 F-14A 和 FA-18C 舰载战斗机得以向大陆沿海地区推进，压缩解放军空军的活动范围。在如此危急的情况下，解放军空军只能孤注一掷，采取大机群的歼7、歼8、苏27 SK 战斗机，迫使美国舰载机进行近距离格斗，以便为搭载反舰导弹的轰6 D 机群提供射击美航母的时间窗口。但是很可惜，面对射程70至100多千米的 AIM-120A 和 AIM-154 空导弹，大量的解放军歼7、歼8战斗机被击落，剩下的飞机又被在沿海地区的美国海军舰艇发射的标准1、2防空导弹击落。此次出击可以说是惨败而归。几次较量下来，解放军损失惨重，而美国海军战斗群则以完全控制了台湾海峡的制海制空权而宣告大获全胜。战斗结束后，据推演软件统计，解放军地空部队受损严重，25座以上的雷达防空导弹被摧毁，空军损失67架各式战机轰炸机，海军彻底损失3艘驱逐舰。这还是在我军且战且退的情况下。如果是全面动员大规模海空兵力，毕其攻于一役，和美国航母战斗群硬刚，这个伤亡数字将会大大上升。而美国海军在整个作战行动中损失为0，也就是说，我们拼死奋战，最终连人家的边都没摸上。不得不说，90年代的中国军队实力相比美国真的是差距大到难以想象。当时中国装备的最先进的驱逐舰就是052型、051型驱逐舰，技术含量相比美国的盾舰极低，没有区域防空能力，电子干扰措施和探测系统一旦被盯上就是个死，连挣扎的机会都没有。有的老式舰艇连10千米外的海上目标都发现不了，甚至不如民船。空军也是，当时空军的主力战机就是歼6、7、8系列战斗机，以及刚刚从俄罗斯购买的24架 Su-27 SK 战斗机。在具有预警机支持且有超视距空战能力的美国海军航空兵面前，我军空军如果硬要和其对决，那么下场将是一边倒的情况。因此1996年台海危机推演到这儿，大家就应该明白，为何美军2个航母战斗群能够在中国沿海地区横行霸道。因为在当时的情况下，凭借美国的先进的优势技术武器，哪怕是东南沿海的海空军拼光了，也没法击沉美国哪怕1艘航母。不过，就是因为此次危机，让中国看到了自己的很多不足，同时开始加强一流军队的建设。26年后，解放军建设成就斐然，已不负中华。解放军不单单武器技术上和美国总统持平，甚至还具有一些美国没有的武器，如先进的反舰弹道导弹。这种武器堪称反航母的独门绝技。现阶段，美国航母最为忌惮的就是这种武器。美国的航母以前可以在台海横行霸道，现在则不行了。中国的反舰弹道导弹可以在4500千米内对美军航母进行远程打击。因此，随着人民军队逐渐发展壮大，美国军队在亚太地区对我们已经构不成绝对的威胁了。如果再像1996年那样挑事儿，整个第1、第2岛链的美军将被我们连根拔起，美国霸权的丧钟也将随之敲响。